宇宙帝王弗利萨终究还是败在了超级赛亚人孙悟空的手上。此时距离纳美克星爆炸还剩最后的几十秒，悟空不敢怠慢，眼下只有找到和他距离最近的弗利萨飞船，才能逃离纳美克星。好在弗利萨军团前来纳美克星时的飞船还没掉入地面裂缝中，悟空心急如焚，立马冲进了这个宇宙飞船。他以极快的速度在飞船内部寻找驾驶室，尽管飞船内部的房间很多，但好在超级赛亚人的速度很快，所以悟空仅花了2秒钟的时间就成功找到了驾驶舱。他随便按下了驾驶舱内部的操作按钮，面前的屏幕全部被点亮。悟空按下了最大的按钮，他以为这就是起飞键，但整个飞船却毫无反应。此时距离纳美克星爆炸还剩最后20秒的时间，整个纳美克星的环境已经宛如人间地狱。悟空所在的位置地震频发，飞船在峡谷裂缝中摇摇欲坠，最终还是从地面掉了下去，跌入进了滚烫的岩浆中。好在悟空及时从这破损的飞船中